创意理财尽在运通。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获利方程式，我是刘俊荣。节目现场预祝大家新年快乐，在新春开红盘第一天，交权指数中场以上涨19点做收哦。我认为是主要关于整个多方盘势格局，在礼拜一的时间点，南韩综合指数一开盘走得不错，有一个亮眼的开红盘一个走势，陆股表现也开始转强了。那台股因为在这个最后一个交易日已经大涨了100点，漂亮的封关，所以今天在礼拜五已经率先反映亚洲股市的一个还在弱势的过程里面，我们已经率先走强了哈。所以今天那个涨点稍微有一点点弱势，但是毕竟还是开出一个漂亮的红盘做收。好的，重要，如果你知道今天是开盘八法，一点低9:05，一点低9:05的承接盘。那这个盘势格局，台指期货的当中，当然就是承接盘，要想办法做多红 K， 收在当天的最高点到次高点。好，来。投资朋友，现在由于时间非常有限哈，那剩下大概今天不算哈，从明天回来就只剩下15个交易日的过程里面哈。那所以刘老师手上有一本开盘八法的一个口诀哈，初阶基础富士班那个开盘八法的口诀，那新进会员朋友你务必跟我的服务人员好取得哈。来，低点开低9:05，好，低点开低。但是后续走高，好，这个叫一点低的承接盘。那一点低的承接盘口诀是什么？一低承接盘，一出中长红，收在当天的最高点到次高点。好，所以今天早上你一定会想办法在当中的部分挂一笔短线上面的一个当冲多单，啊，尾盘的时候将近1:40的时候把好我们还加买一笔市价多单，好，两笔多单，好，做一个市价或者一个了结。今天只要你不要在早盘的时间看到费城半导体礼拜五收盘好像大跌了1.6%，出现一个比较明显的震荡去做空，好，那你就知道这个盘势格局。好，那新春一开红盘就一个很好的新年礼物，而且掌握到了好这是新春的第一个出手反击一个动作哈。那我想接下来我们交易策略，如同我侧标讲啊，就是全力响应政策哈。我认为只要把趋势性的方向定调清楚，好，那接下来呢，除了全力买多之外，好，那我们当冲不论多或空，啊，如果你担心手上呢已经买的满档去布局我们收入主升段风险相对偏大的，那你用当冲不留仓，好，不论股票不论期货的部分全力来拼经济啊，好，这样子你的风险都可以额外的控管在今天的范围之内。好，我想不论是政府的政策，全力的用这样子的交易策略，用当冲的一个降税的动作，主要是要反映政府关心到股票市场一个成交量相对偏低的动作。好，那既然川普也开始要标榜降税，我想今年我们国内的政府积极的在这个最后一个交易日，好，涨100点，就是那一支很全面或者是很表态性的支持政府这个策略是正确的啦。好，所以在今年的变数相对偏低的一个状况之下，我认为好就是全力偏经济的哈，股票当然是全力做多挑好的股票，那至于期货部分我们还会额外增加重点，好，就是以类似像今天这种当冲多的方式，好，掌握权力，好，这个结合政策呼应政策全力做多的这样一个效应。好，来，这个是早上8:37先预估 IB9220，好，今天的一个初步的基本态度就是看多。好，那9220刚好是上个礼拜五盘中期货急甩的那个低点嘛。好，可是没买到，没有关系。但是你知道，今天短撑就在9226到9230点附近，所以打低下来，它既然肯一点低破不了这个短期支撑的低点，那后面就是市价直接买了。我们还额外加码了一笔市价单。好，停损设窄一点点。好，第二笔市价单我们的停损都会抓窄一点点，因为市价单都是走趋势的一个部分。好，
好，那尾盘逼近1:40的时候，投资朋友，你是不是可以掌握当冲获利了结的一个相对的转折？今天几乎是最高点，差一点点拉到9280，那个转折高了。甚至于，如果你知道今天群创，好，那是一个波段突破了，大约在11.7元一个圆弧底形，好，啊，这个时候群创有机会拉开一个比较明显攻击波段。那甚至于连群创期都可以去做一个比较积极的当冲交易哦。好，那这个没有刘老师的 Q 线，一般投资朋友做不来。好，但是我想要告诉大家，不论期货，不论股票，甚至于连股票期，既然趋势性的方向是做多，而且元月有行情，好，在所有的一个市场的一个分析，可能认为这边成交量比较低，没有行情。好，刘老师说，好，在低量潮，主流会更明确。那更何况，如果您不晓得怎么样布局，好，后续低量潮的环境之下，趋势的一个多方很可能会震荡方式走多，那没有关系啊。我们用盘中可以控制风险的方式，全力来拼经济。好，来，股票期，它的一个期交税只要10万分之2哈，可是它是买要交10万分之2，卖也要交10万分之2，但是这绝对远远小于1/1.5哈。好，今天群创红 K 拉在一个波段最高点，而且我认为已经是一个有效突破的动作。那甚至于低基期入股，在我们12月16号跟大家讲的五浪加 KD 背离，好，这也是一档新中概的一个指标股。今天连入股一个三尊头肩底型也已经完整了哈。好，我想越来越多盘势格局的基本的态度都告诉大家说，这个盘势格局好。国际股市都已经走出非常明显的攻击脉络，那我想，关于整个后续中期趋势，比较大的一个趋势性的方向，好，刘老师留在1月7号、1月8号，就是这个周末，高雄、台中、新竹、台北我们的演讲会，再跟大家去讲解说，好，投资朋友，祝大家新年快乐哈，大盘已经如同我在。12月23号、12月20号跟他预告，新年之前就拉连续2根8点中长红，好，加倍奉还。而且现在看起来，刘老师说绝对不止这2根中长红，因为按照我的时间波规划，好，我告诉大家了，在12月20，就是下杀到9078这一波，它的目的非常简单，好。因为他连农历封关前他都不想休息，就要直接嘎空主升段了。他的目的为了杀了那根黑 K，目的是什么？好，就是这一波就是要攻万点，而且上万点也不打算下来了。好，所以经由一个最后的一个政治面利空洗盘，再引诱一个波段空单。我事先跟大家预告在9078那个位置点。好，投资朋友，你在12月30号。你们收到刘老师送给大家的新年礼物了。好，那这个周末我们预约第一场的一个红包哈，希望在年初的第一个礼拜，我们就赢在起跑点。怎么样赢在起跑点呢？投资朋友，2016年所有的投资朋友，好，普遍上面因为所有的解盘媒体都把这个盘势格局看得非常空。所以，当我们会没有去累积到这个大主升段的一个轧空，好，刘老师公开跟大家去数绩效，是6000点以上的一个获利。好，你已经错过这样一个初升段机会的投资朋友，不要气馁。你只要把今年的盘势格局把它看清楚，未来要赚钱的机会所在多有。好，在这个礼拜天、礼拜六、北中南2天的巡回演讲，刘老师要跟他分析。为什么我讲的2017年，它时间波在5至3波？那问题是最高会涨到哪里？低点在哪里？这个高低的价差有没有1500点、2000点以上的机会？那您把这2、3个大转折加起来，就绝对有4000点以上的行情了。那你晓不晓得怎么样规划？那时间波怎么样规划？那不只是期波的一个交易很重要。那股票的交易策略更重要，那问题是每一波5至3波的主流到底会是谁？那更重要的是加权指数要规划5至3波，那一定要把台积电是不是在一个时间波5至3，或是鸿海的5至3，把它规划清楚。
好，假设台积电跟鸿海都可以走出五支山，那台积电带出下游的封测、上游的设备厂、下游的 IC 设计，鸿海家族有谁会率先喷出主升段？鸿海的股本这么大，鸿海本身到底怎么样看？这两档个股走高，一档股票会带出50档以上的一个相关概念股。你如果找到时间波已经率先进入整理完，直接喷出主升段股票，台积电、鸿海压阵的股票还没动之前，这些股票就会喷出主升段了。那你抢红包是不是要赶快买这些股票？好，听得懂刘老师的意思吗？好，来，类似像今天这个盘势格局，盘面上面大涨的主流是谁嘞？好，这个是3481的群创大涨了近半根涨停板哈，甚至连期货。股票期你都可以进行一个当冲交易不多的一个动作，你听懂刘老师的意思吗？好，好，先群创创出了这5个月以来波段最大的供给量能潮，突破了这个圆弧底形。好，这是不是一档将近1000亿元股本？你要100张、300张、500张重压布局，你都可以大买的股票。问题，你知不知道11块钱以下，这个是一个筑底最后完成绝佳的一个上车点？三角形收敛前要突破的买点，突破这是整理形态的一个加码点，上个礼拜压下来的最后买点。群创为什么到今天喷出波段新高？因为除了第四季淡季不淡，而且在技术面的一个形态来讲，已经出现了上升三法，那这个转折下来，12月26、27不是一个最佳最后的一个买点吗？今天群创是喷出创波段新高。那为什么这档刘老师会没有这3天买的新年礼物？我们大概在156、157元进场布局，到今天为止已经冲到180几，没有为什么，它就是第四季淡季不淡，第一季旺季继续冲锋，那这样股票是不是率先走出主升段？这是刘老师跟大家已经讲了2个月的翔硕。好，今天收盘价已经来到275元，这10张已经30万元获利机会。另外一个三尊头肩底型打底型完整了。这等幅向上对称，很可能就是第三波主升段了哦。来，这个是翔硕第二，如果你已经做过翔硕了，这一档翔硕第二也是在一个三尊头肩底型。行蛋久，你想要探底，鸡鸡，我们接下来这个礼拜的猪鸡，你千万不要错过了。来，这是高价股当中的金策，告诉大家，当台积电领先三星，开始进行10纳米设备一个量产。好，投资朋友，来，今天金策从我们最低买在920元到今天为止，已经拉开315元的价差，今天又出低档区50附近指标的黄金交叉，我认为这个形态守稳3个交易日，也是确认主升段向上。好，投资朋友，当你看到台积电上游的股票、鸿家军中小型股票已经率先都冲出去了，那这盘势格局怎么样看台积电？怎么样看鸿海？看着台积电、鸿海的波形规划，你怎么规划大盘？好，你可能到现在为止，即便刘老师节目当中已经讲这么清楚，你还是不知道要安哪做多。怎么样选股？甚至于到现在为止，你可能连这个盘势格局该做多做空，你心里面都拿不定主意。那剩下15天怎么抢红包？好，所以第一个后续盘势格局，17年怎么样掌握？你不晓得怎么样布局的投资朋友，这场演讲会你千万不要错过了，好不好？那至于整个类股自主权的一个交易的一个脉络，好，我们到底要买哪些股票？那至于明后天的期货选择权的重点，我等一下下半场回来。但是名额有限。刘老师希望说，你真的有企图心，想要跟着我们圆月，除了政策上面是比较明显的是想要拼，这个多方的一个架构之外，对于我们自己，对于投资朋友自己，我认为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那当然，趁有行情的时候，全力，不论是当冲，不论是好的股票。当然是押对好的股票，全力拼经济；当然是当冲抢多，全力抢赚价差，快快乐乐去迎接农历新年嘛，好吧？好，
啊，问题是要达成这些方向，景气面架构到底是什么？大盘的波浪位阶到底是什么？农历封关的时候，时间波在哪里？波形发展到哪里？你连这些都没有掌握，你怎么样去掌握接下来抢红包的一个行情？好，所以这场演讲会希望大家赢在起跑点。那名额有限，你一定要先我跟我的服务人员做预约，好吧？休息两分钟之后再回来。地震了，怎么办？一趴下，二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期货、股票、选择权，绝对报酬策略，多空双向，灵活布局，您创富的最佳伙伴。02-6578-3777，6578-3777。亚洲投顾27年来一直秉持专业、用心、负责的态度，为您创造财富，市场的常胜军，股票、期货的赢家组合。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6578-3777，6578-3777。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6578-3777，02-6578-3777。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让自己沉淀，享受这片刻的宁静。Choose your own life， 鹅牌气密窗。你担心瓦斯外泄危险吗？教你几个小撇步：瓦斯桶放室外，避免日晒。由瓦斯行安全技术人员定期检查瓦斯配管，使用瓦斯要小心，居家安全好放心。内政部消防署关心您。好，来我们现场，那想要掌握这一场演讲会的一个投资朋友，好，务必好，我们的名额有限，一定要进行一个事先预约一个动作，好。投资朋友，其实刘老师认为是说，不论你行情看得多好多坏，好啊，每天的交易完，比较大的一个风险是我们的一个布局的部位，好，跟国际股市今天晚上可能又有一些你原先不知道，或者是说很意外的一个事件发生，所以明后天怎么样看，中期趋势怎么样看，你一定要有一个趋势中线。稍微长一点点的时间波的一个规划，来保护你短线的交易，对不对？好，可是剩下一个多月的时间，只剩下15天，马上要过新年了。好，有没有什么样的方式，什么样的一个方法，好，让你在这段时间可以赚得比别人多，赚得比别人快？我认为就是当下你看得到的行情，当天掌握。所以为什么政策面上面，好，那开始去鼓励一个当冲交易，希望把成交量叫出来。但是当冲如果你没有方法，不论是股票，不论是期货，你没有对的获利方程式，怎么样去掌握接下来15天的行情？好，那根据以往的经验，当冲大概热5天。好，从第6天开始，等你出手5次，5次都赔钱之后，接下来盘势格局，过去郑明忠主委其实也推了很多当冲的交易策略啊。那为什么12月30号结算？好。去年加权指数的一个月均量、日均量都创下15年来的历史新低。为什么？当冲哪有那么简单？你也看着报章媒体，你们听着这些空方言论的一个老师，看涨说涨，看跌说跌，就有办法赚到钱吗？所以把握当下最重要。啊，你想要趋势性的方向，赢在起跑点的。周末的这一场演讲会，我们新春的第一个礼拜就把今年的全年度的行情做一个清楚的勾勒，会涨的股票主流先把它抓出来，那你就十拿就稳了嘛。那至于接下来每一天的行情，刘老师是有一个提案，好，
我很担心说，我投资朋友担心说，这个盘势格局没行情，第二盘势格局是空方。好，那我认为主力十五群跟大家看法完完全全不一样。好，主力十五群一定是看所有投资朋友都是等农历新年之后才回来买，真的会主升那种股票，他这个月就往前冲了，你会出示很大的一份价差。好，那更何况如果这个盘势格局十五群的心态真的中长线十五群的心态是做多，好，那指数当然是易涨难跌，我们赶快就趁这一个比较好交易的时间点，内资比较好控盘，外资还在休假时间，想做多的一定要好好把握这个元月的行情嘛。你如果不晓得怎么样做的，刘老师来带大家去掌握这一波行情。那尤其我们响应政策，全力当冲拼经济，好不好？来，这是上个礼拜，好，这个前一个交易日晚间，大家看到，摩台指压尾盘结算，我除了告诉大家先谈再说，而且直接白点直接中长红向上之外，好，那我认为这低档区都只是完成一个诱空阶段，那所有空单咬住了，自然有利于一月行情的表现。其实如果你看到选择权，好，左边是 call， 右边是 put， 好，庄家在9250到9200的一个仓位的布局，你看得懂大货筹码，你就知道。好，一月今天不算，只剩下15个交易日。好，梁老师简单的给大家明确方向，赶快把握做多机会。第一个趋势性的方向，你赚的才会多，不要逆势去做空。第二个，你只要剩下有对的交易和获利方程式。所以上个礼拜梁老师是告诉大家，好，你要把握一下，好，结算做账行情向上攻高的机会，只不过当天那个压力在9259，你不要追嘛。那既然它要短压，那刚好啊，就有两趟做多的机会啊，对不对？同样的，12月29号，所有人都说这个盘势格局是空方啊，尾盘要压摩台结算了，哎，真的先后杀50点了。可是你有没有发现？12月29号，期货收在9184，现货收在9150几，30多点的逆价差。为什么刘老师知道12月30号会喷出白点中长红？好，因为前一天期货筹码已经告诉你说，他根本不想跟跌，他知道他只是压摩台结算，摩台压低转仓，接下来要做多嘛。啊，期货都已经告诉你精确的答案啦、啊。好，所以有很多的投资朋友还是盘势格局今年还是看得很差齁、哦。那投资朋友，如果你看刘老师的获利方程式的节目这么久的，你就会知道当市场的心态还是这么全面性的一个悲观的时间点，好、哦、这反而是你赶快跟上我们行情去掌握一月份行情的一个机会齁、哦。接下来我们从12月22号也是一样。好，我说不论多好多坏，今天看得到的今天赚当冲的部分，方程式一我们挂基本态度，方程式二看对的还会如果预测波幅比较大，另外一笔挂市价单来扩大你当天当冲的一个账股。好，我们每天一定都会挂单，你不要留仓，你的风险就相对有限。好，来，这个是刘老师在当初这个12月23号的时间点跟大家讲，好，当天加权指是不是最低杀到9078？好，其实刘老师在这个12月20号已经跟大家预告，波段即将喷出连续性的白点中长红，这是波段多9150的买点。好，隔天12月23号还有额外让你。盘前8:40预挂9090买，这里绝对不要再去追杀了。你没有事先挂单，你绝对买不到这9090。我没有去计算说实际上面9090撮合多单是多少。好，但是如果你能够开始盘前挂，成交的一定是我们先挂的，你懂我的意思吗？这是为什么我们要盘前先预挂一个转折支撑跟压力，不论是多或空。等到盘势格局确定看对往上拉的市价再多，
好，等到9122，先掌握到礼拜五这盘中急拉向上最好做多的这段时间。好，当然尾盘杀下来了，可是你早上看到了开盘八法的承接盘有先冲的机会，你要不要先赚起来？好，所以接下来盘市格局时间非常有限，好，我担心大家错失了这段行情，好，认为元月份的一个风险好像不晓得怎么样控制，所以我们所有的群组，好，这个月都是一月加二月成本价额外送给大家两个月的集中训，不论股票不论期波，额外都加送两个月的集中训，当然欢迎所有投资朋友新年快乐，好不好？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地震了，怎么办？一，趴下；二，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期货、股票、选择权，绝对报酬策略，多空双向灵活布局，您创富的最佳伙伴。02-2578-3777，2578-3777。亚洲投顾27年来一直秉持专业、用心、负责的态度，为您创造财富。市场的常胜军，股票、期货的赢家组合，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2578-3777。期货、股票、选择权，绝对报酬策略，多空双向灵活布局，您创富的最佳伙伴。02-2578-3777，2578-3777。亚洲投顾，您财富的管理专家，咨询电话02-2578-3777，02-2578-3777。姐，谢谢你，从我2年前失能后，就害你日夜忙碌照顾我。没什么啦，听说政府在推动长照保险，等实施之后，妈跟我就轻松多了。什么是长照保险？长照保险是政府办的保险，全民共同分担保费，若经过评估需要长期照顾时，就由保险来提供服务，支持长照保险，减轻照顾负担。我是卫福部部长林作颖医师，我是台南市长赖清德医师，我是嘉义市市长涂醒哲医师。流感严重时可能变化会严，甚至危及生命。接种流感疫苗是预防流感最有。